我们一起看一下初级必备单词的 Unit 10。第一个呢是中国집，中国 집 呢就是指的是中餐馆啊。中国呢是中国，집 呢是家的意思。中国집에서야식을주문했습니다，在中餐馆订了宵夜啊，宵夜。接下来是美术，미술，미술。저는어제부모님과함께미술관에갔습니다。我昨天和父母一起去了美术馆啊，미술관。실수是失误啊，失误就不小心犯的一个错误。이후에는같은실수를반복하지않을겁니다。以后呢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了。接下来是같이啊，같이呢是영화같이보실래요？一起看电影怎么样？영화같이보실래요？함께呢也是一起的意思啊。像这种时候呢可以通用啊，영화함께보실래요啊。接下来是表达呢，是学习，它是一个他动词。수영을배우려고합니다，我想学游泳。然后是인삼啊，인삼呢是人参、化妆品、인삼、김치등을샀습니다，买了化妆品、人参、泡菜啊。那么，홍삼呢是红参的意思啊。韩国的一个机构呢进行过中国的游客在韩国的。韩国购买的商品啊，就是说购买哪些商品比较多？其中最多的呢是化妆品啊，然后第二多的呢就是健康食品，건강식품啊。其实这个홍삼呢就是건강식품啊，红参。然后第三呢是服装啊，是大概是这样的一个顺序啊。那么没想到也有很多中国人啊，据说呢到韩国旅游回来的时候呢也会买泡菜啊，但是实际上韩国人吃的泡菜中相当一部分是中国生产的啊，所以说搞不好中国人去韩国买的泡菜搞不好也是在中国生产的，然后运到韩国之后呢中国人又买回来吃啊。我们现在中国制造呢确实是很强大啊，到国外之后呢一不小心就买到 Made in China 啊。好，接下来我们再看下边 밥 啊，밥 呢是饭。어머니가해주신따뜻한집밥이그립습니다。我怀念母亲给我做的热腾腾的家常饭啊，집밥就在家里做的啊。接下来是 ice cream，是冰淇淋。ice cream 을너무많이먹어서배가아픕니다，吃了太多的冰淇淋，所以肚子疼。낚시呢是垂钓的意思，就是钓鱼啊。오늘밤에아버지와함께낚시하러갑니다。今晚呢和爸爸一起去钓鱼。낚시하다啊，사용하다呢是使用的意思。이걸어떻게사용하나요？这个如何使用？然后是画家，화가。내꿈은유명한화가가되는것입니다。我的梦想是成为有名的画家。짓다是盖，盖什么呢？盖房子啊，盖房子呢用짓다。아파트보다자연이좋아，시골에집을짓고在这里생활하고있습니다。比起公寓呢，我更喜欢大自然，所以呢，我在乡下盖了间房子住。我现在住在乡下啊，是这个意思。接下来是世界杯 （World Cup） 啊，World Cup，World Cup。韩国在2002年举办过足球世界杯啊，在韩语里边呢叫韩日 World Cup，韩日世界杯。他要把韩国呢要放在前边啊，然后是 World Cup 4年마다개최됩니다，개최됩니다，世界杯呢每4年举办一次，那么这个呢算是世界杯是韩国继1988年奥运会之后举办的最大规模的啊最有影响力的这样的一个体育赛事了啊。接下来呢是 building 啊，building 呢是大厦。도심의고층빌딩이즐비합니다，市中心呢是高楼大厦林立，즐비하다就是很多的意思啊。마르다是干涸，干涸。목이말라물을마셨습니다，因为口渴，所以呢我喝了水。물을마셨습니다啊。양파呢是洋葱的意思，양파啊，양파를쓸때눈물이납니다，切洋葱的时候会流泪。파是葱，在前边呢已经讲过啊。신호등是信号灯，신호등。就是红绿灯啊。신호등은빨강、초롱、노랑색으로구성되었습니다。信号灯是由红、
绿、黄构成啊。哪种是以后的意思？一般呢，后边呢加上一个 a 啊，a 哪种 a？这个呢，我觉得可以理解为这个 a 呢加在表示时间的哪种这个词上的一个助词。나중에 다시 전화하겠습니다. 以后我再给您打电话。 然后是 날씨 呢，是天气的意思。날씨가 춥고 눈이 옵니다. 天冷，还下了雪。까만색 是黑色的意思。까만색 가방을 잃어버렸어요. 我丢了黑色的包。열쇠 是钥匙的意思。那么锁呢，是자물쇠 啊。열쇠를 방 안에 두고 나왔어요. 把钥匙呢落在屋里了，然后出来了啊。接下来是남편啊，남편呢是丈夫的意思。那么和他对应的妻子呢是아내。남편과함께집근처마트에갔습니다。和丈夫一起呢去了家附近的超市。군인，军人，军人啊，군인。저는군인이되고싶습니다。我想当军人。韩国是全民义务服兵役的这样的一个国家。一般来说，人口相对少的这样的国家呢，就只能是啊，所有人都去当兵，要不然这个兵源啊就不能保障啊。接下来是 녹색 是绿色，녹색 식물로 집을 꾸며 보았습니다，用绿色的植物装饰了房子啊。但这里的보다呢，就是我尝试的做了这个事情。然后是제목 是题目标题，이노래제목이뭐죠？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노래제목啊。接下来是서다是站立的意思，那么坐呢是앉다啊。사람들이줄을서있습니다，人们排着队啊，站着排着队。这里呢虽然是一个字，但是呢它里边呢是这样的一个结构：首先它是一个站嘛啊，서다，然后아어있다是。保持着某种状态啊，正在做什么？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在里边，所以说它的词干呢是"测"，然后给它加上了"呃"之后，我们发现这两个元音都是一样的啊，所以说呢，最终呢就只写了一个"测"，但是其实里面包含这样的一个语法啊，正在做什么？人们正在站在那里排着队啊，然后是"순서"呢是顺序的意思，접수된순서대로。서류심사를거치게됩니다。按照接收的顺序进行文件的审查。마라다呢是说的意思，它是타动词。외국어를말하는것은어렵습니다。외국어를말하다，这是什么呢？这个是一个动宾关系的句子。然后后边어렵다呢是一个形容词。那到底什么是难呢？是外语难吗？不是啊。那是说话难吗？当然也不是。难的是整个的这个啊，说外语难，所以呢，把这种动宾关系呢，整个呢变成了一个名词形作为主语啊，然后呢就作为一个主语，后边的这个 어렵습니다 形容词做一个大的谓语啊。这个 good 和 un 这中间呢是不应该有空格。好，我们再往下看一下啊，손가락是手指的意思。那么脚趾呢，就是 발가락 啊，발가락，把这个손呢改成 발 啊。넘어져서손가락을다쳤습니다，摔了一跤，伤了手指。돌아가다呢是回去的意思。유학생활이끝나면고향에돌아가고싶습니다，我想留学结束后呢，回到故乡。它的反义词呢是돌아오다，돌아오다啊。那么一般来说，这个去和来呢？下边也有解释，以说话的人他的位置为基准，什么意思？比如说啊，上面这个例子里边，这个人说的是多拉卡达，他要回故乡，这说明他现在不在故乡，所以说他要从现在所在的位置去远的地方啊，所以要用多拉卡达。但是你如果是从别的地方来到了现在这个地方，那就是多拉欧达。换句话来说。他回到故乡之后呢，他可能就对别人说：“유학생활이끝나서，因为留学结束了，所以呢，고향에돌아왔습니다。我留学结束了，所以呢，我回到故乡了啊，回来了，我从别的地方回来了啊。”他会这么说。好，接下来是새벽，是凌晨的意思。시험기간에도서관에서새벽까지공부했습니다。在考试期间呢，在图书馆一直学到了凌晨。
그러니까 呢是连接副词，所以，但这个呢是口语中用的啊，书面上呢就不能用了啊。그러니까빨리답변좀해주세요，所以呢，请你尽快回答一下，尽快给我个回复啊。짜리呢是表示一个价格啊，表示一个东西算是单价吧啊，单价。它呢是啊词缀啊，就后缀，它是后缀。5,000원짜리 도서관 문화상품권을 샀습니다. 말러면 5,000韩元 的文化图书文化商品券啊。这里呢有几个这个格写的问题啊。5,000원짜리 呢中间呢是需要一个空格啊。도서문화상품권这里呢是不需要空格啊。那其实这个空格的问题呢，有空格的问题是因为排版的人啊，专业的排版的人不懂韩语啊，所以说呢，他在排版的时候就有一些问题啊。但这个呢，排完版之后呢，还是会检查一遍啊。然后呢，我在讲的时候呢，我也会提示大家啊。那么在这里呢，就指的是什么呢？这个商品购物券吧啊，购物券。这个购物券呢是啊。一张是5,000韩元，是这个意思。짜리呢就是这个意思啊，每一张都是5,000韩元。好，接下来呢，我们再往下看。숟가락啊，勺子。숟가락으로아이스크림을떠서먹었습니다。用勺子吃冰淇淋啊。미국是美国。저는미국에서태어났습니다。我在美国出生啊。在美国呢也有不少含义啊。接下来是파라타呢是蓝。가을하늘은 높고 파랗습니다. 秋天的天空又高又蓝。내려가다呢是下去的意思。내려가는길은올라가는것보다어렵습니다。下坡比上坡难。내려오다呢是下来，下来啊。刚才讲了去和来呢，它是取决于说话的人他的位置。他从现在的位置去别的地方，那就是去啊。但他从别的地方，我说我从韩国来的。那他就说我是来自韩国的啊，한국에서왔습니다，是这么用。好，接下来呢是江，강啊강，江和河，강이얼었습니다，河水结冰了。那么汉江呢是한강啊한강。然后是전하다是传递什么呢？传递一些信息啊。부모님께안부를전해주세요，这个是经常用的一个客套话啊。替我向你的父母问好，붙이다呢是粘贴的意思。봉투에우표를붙이면됩니다，在信封上贴邮票就行了。그치다呢是停歇的意思，它是自动词，也就是说停下来啊。비가그쳤으면좋겠어요，要是雨停了就好了。接下来是붓다是他动词，倒液体的意思啊，倒。有一个很常见的俗语是밑빠진독에물붓기。밑빠진독指的是下边啊，这个对，这里有一个词叫독，독呢是水缸的那个缸的意思，但是这个缸呢下边有一个窟窿啊，这种情况呢叫밑빠진독啊，밑빠진독，在这样的一个下边有窟窿的缸上，你倒水能倒满吗啊？所以说呢，就相当于中文的竹篮打水一场空。或者说呢，这个呢就是指的是做无用功啊，永远都做不到的这样的一个事情。然后是阿嬷呢是恐怕，阿嬷바빠서못올거예요，恐怕太忙啊，恐怕忙得来不了啊。接下来是운전하다是驾驶，开车啊。주차장에서는천천히운전하십시오，请在停车场开慢一点。驾驶座呢是운전석，운전석啊。然后是학기是学期，새학기가시작되었습니다，新学期开始了。然后是명절啊，节日。요즘에는많은사람들이명절을간소하게보냅니다，最近呢，很多人过节的时候呢是从简，간소하다是比较简单啊。명절에폭식후다이어트를하려는사람들이많아집니다，节日暴饮暴食后，想减肥的人正在增加。기억하다呢是记忆的意思，这是他动词。
딱한번 가봤지만 인상에 남아서 기억하고 있습니다. 虽然只去过一次，但是呢，印象深刻，还记得啊。但是我们看这个句子呢，기억하다呢是他动词，但是呢，他没有写宾语，这是因为啊，究竟他记住的是什么？应该是在前文里边已经是有了，所以说在这里呢就省略了而已啊。其实还是有宾语的啊，只不过不是在这个句子里边。接下来呢是量词嘎叽啊，以及名词。它作为名词的时候呢是茄子的意思，量词的时候呢就是种类啊。몇 가지 확인하고 싶은 사항이 있습니다. 我有几个事项想确认一下。몇 가지 啊，有几个东西要确认一下。저녁에는 가지를 볶아 먹어요. 晚上呢我们炒茄子吃吧。好，接下来呢是 웃기다 是使人笑，这是使动词啊，它的主动呢就是 웃다 啊。웃기지 마세요 呢是别逗了，就别让我啊，别让我笑了这样的意思。好，那么以上呢是初级必备单词的 Unit 10，这一课呢我们讲到这里，谢谢大家。